港台舉行新春團拜，廣播處處長鄧隱光以及全港15間電子傳媒高層雲集迎接蛇年，恭喜發財，心想事成，多謝恭喜。祝大家蛇年行好運！多間電子傳媒公司都祝願香港電子傳媒業發展更上一層樓，令香港電視台發牌再次成為熱話。香港電視網絡有限公司主席黃維基表示，對三月底政府就免費電視台發牌感到樂觀，有信心3間電視台都獲發牌。我的笑容應該告訴你，我是非常樂觀的。我想三月底這個日期呢，是一個當時立法會一個沒有約束力的議案所定的。我想無論是市民啦、行裡面的朋友啦、工作人員啦，或者是三岸申請者啦，我想對三月底呢都是有一個很大的期望的。黄维基又指，有信心法庭会在三月初裁决早前无线电视就发牌提出的司法复核，同场的无线高层未有回应。至于亚视执行董事盛品如就表示，亚视立场一如既往，对发牌有所保留。香港宽频电视记者周正文报道。